关注何医生，健康不挂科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主治医师何医生。喉咙很多痰，经常咳嗽怎么办？今天何医生教大家快速的去判断自己是属于寒痰还是热痰的方法，然后呢教大家几个小妙招来去解决咳嗽痰多的问题。那么最近呢，今日头条跟医师报呢在举办一个活动，叫做守护每一次呼吸的视频征集活动。那么今天何医生通过这一个视频呢，也跟大家聊一聊这一个呼吸，让大家一起去重视我们每一次呼吸，来重视我们的呼吸疾病。那么这个咳嗽痰多，如何去快速的辨证呢？如何去快速的诊断呢？今天何医生教大家一个方法，那么就是通过这种痰的颜色跟质地来去判断是属于寒痰还是热痰。那么如果是寒痰的话，那么这个一痰呢，它是白色的，而且呢它质地一般是比较清晰的比较清晰。如果是体内有热，属于这种热痰的话，痰的颜色是黄色的，而且质地也是比较粘稠的。那如果是判断出自己是寒痰，然后同时呢整个人也没什么很明显的这种热象，舌苔呢也是白色的，舌头呢也是淡红色的或者淡的，或者甚至整个人比较怕冷的，那这个时候就属于这个寒痰，就诊断很明确。那通过这个痰发现它是黄色的，比较粘稠的，同时整个人又体内有热按照我们现代的说法，就是很容易上火的人，经常口干口苦生口疮的，口气很大的，大便又硬的，整个人也比较怕热的，那这个时候呢就这个热痰体质热导致这个痰多咳嗽，就诊断比较明确。所以如果是通过这些方法能够判断自己是属于寒痰和热痰，那接下来怎么办呢？何医生教大家几个小妙招。如果是寒痰的话，以前何医生也跟大家分享过很多次，可以尝试2陈丸来去这种健脾行气、燥湿化痰，它是可以针对我们的脾跟肺，然后针对我们这个痰白色、痰量比较多的这种情况。那有一部分人群呢，他这个胸口感觉很闷的，咳嗽又很剧烈的，有一部分人群肚子也感觉闷胸闷、肚子胀闷，咳嗽特别厉害，可以尝试清气化痰丸，这一个就比较好的一个针对性。那今天呢就跟大家聊到这里，主要关于如何去判断我们属于寒痰还是热痰，然后寒痰跟热痰有没有什么小的方法来去解决。如果大家有什么其他的问题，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何医生看到呢有空的时候也会回复一下。那大家比较感兴趣的一些话题呢，何医生也会采取这种视频的方式跟大家好好聊一聊。好的，关注何医生，健康不挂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